兄弟们，你说这狗它该挑食该作死到啥程度？你看有多大？是我。马桶，三文鱼你都不吃，你这个狗你天天成就了你三文鱼啊，这一点70块钱多好吃的东西你都不吃都不吃？在胖东来买的三文鱼刺身，我平常都不舍得吃，大黑都不舍得给我买，他说我们家马桶最近瘦了，给他弄点三文鱼的。他挑食，最近大黄给他准备的鸡蛋奶酪各种肉他都不吃，所以呢我才去给他买的三文鱼，没想到啊三文鱼他还不吃还挑食，气死了。你吃不吃？好吃了。你吃不吃？吃不吃？ 你看这熊样子，大黄熊样子，我你吃不吃三文鱼？你吃不吃三文鱼啊？马桶要死呀的，他还太气，他要死呀的。你是要死要活了是不是？你非得让我揍你是吧？非得我揍你你才吃是不是？吃不吃三文鱼？你吃不吃？你吃不吃？你给他一巴掌得了。你吃不得吃不得，天天把他惯得不像样的，买了三文鱼都不吃。快吃吃吃，塞嘴里给他。快点，你塞嘴里要吐，我那个乖乖三文鱼塞嘴里的吐。我去，三文鱼呀、啊！你别动，你别动，你看他吐。我去，你吃了吧，三文鱼好吃。三文鱼都不吃，我去。三文鱼，三文鱼，你听我说，快吃，快吃。兄弟们，你说这狗它该挑食该作死到啥程度？你看有多大？肉啊！给你鸡蛋你吐，你说你不好吃鸡蛋，三文鱼肉啊，鱼肉啊！这可比那个鸡蛋他妈都值钱。咦，我勒个去啊！上一次的公鸡蛋你不喜欢吃啊？哎呀，这一次是给胖东来买的三文鱼，你又不喜欢吃，你这个狗！哎呀，你吃不得，吃不得，死呀！挑食的，这啊，终于吃了！哎呦我的妈！太难了！我觉得你喂他吃一口东西，你就恨不得你过跪那给他磕仨头。你说你把他惯成啥熊样子了啊？再吃一块吧。来，马桶都是你的，再拿一块，大黄再给他，这盘子都是他的，就是防止马桶挑食的。啊，张嘴吃吃吃啊，吃吧，鱼你都不吃，吃吃吃吃，哎啊，吃吧啊，吃吧，打了一打了一顿啊，塞嘴里吧，哎呀，费劲的你，哎，是不是也挺喜欢吃的吗？对呀，非得让打他，你看看，非得塞嘴里，这欲那个想吃还想往外推，欲擒故纵，欲擒故纵，半推半就，半推半就，你就是戏多，我跟你说啥也不是，滚吧，吃个三文鱼你还这么多事儿，真服你我。Ha ha ha!